我们现在介绍一下双水平呼吸机的这几个参数，以及如何来调试这几个参数。首先呢，我们一般情况下我们是使用双水平的叫 ST 模式，S 模式和 T 模式呢，我们很少单独使用。S 模式呢，我们有一些会应用在单纯的睡眠病人可以使用 S 模式，而 T 模式呢，往往是用在那个昏迷的患者情况下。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呢，也是非常非常少见，而且作为我们的这个设备呢，它不是生命支持设备，所以呢，一般不会用 T 模式去单纯使用。那么这个时候呢，我们着重介绍一下 ST 模式的一个使用参数。首先呢，有吸气压、呼吸压，这是最基础的参数。一般情况下，如果是在医院里的患者呢，他很可能已经使用过呼吸机了。那么这个参数呢，我们会通过去询问可以获得。那么另外一个方面呢，我们可以有默认参数。一般情况下，我们会使用4到14，就是吸气压是14个厘米水柱，然后呼气压呢是4个厘米水柱。这样呢，一个压差大于10，大于等于10的情况呢，它就会比较有效的来治疗这个慢阻肺在肺内阻力的这一个情况，那么也会达到一个效果。那么我们一般来说呢，就是从这个基础压力来进行一个调试，当然在没有设置的情况下。然后呢，我们有备份频率。备份频率是一个什么含义呢？就是说，当用户吸气时间和他的呼吸频率如果低于我们设置的频率的情况下，那么这个时候呢，机器会主动的进行一次呼吸，也就是说，相当于是人工呼吸一样。那么当用户的情况，他那个呼吸突然他没有触发了，这个时候呢，机器会主动的帮他进行一个呼吸补偿。那么这个时候是防止他那个身体的氧储备不够啊，进行一个主动交换。那么还有一个吸呼比，一般吸呼比这个参数呢，我们默认设置到30%或者33%就可以了。而备份频率这个值呢，我们一般是12以上，到18之间，根据患者具体调试。比较简单的一个方法就是初次调试的时候呢，我们一般是看患者的呼吸频率，如果患者的频率达到25次以上的话，那么我们简单的来说呢，就减8或者说减7就可以了，它就达到16或者18，这样就可以了。这样就相当于说我如果是患者，他在2次呼吸中，他有1次呼吸没有进行一个触发，或者说没有那个进行一个自主呼吸的情况下，这个时候呢，机器会主动的帮他进行一个呼吸补偿。然后我们下面还有3个灵敏度参数，一个是吸气斜率，一个是呼气触发，以及吸气灵敏度。那么吸气斜率呢，它的一个设置的含义呢，这3个吸气斜率、呼气触发、吸气灵敏度这3个参数呢，它都是一个指标参数，它并没有一个具体的含义。那么我们的范围是1到5，这3个参数的范围都是1到5。那么越小1表示越灵敏，大家记住这个，越灵敏越快；5表示越不灵敏越慢的一个情况。那么首先呢，吸气斜率它表示的含义呢，相当于说是那个压力的上升曲线。也就是说，我们从这个吸气压这个平台，然后到这个呼气压这个速度的快慢，我们基本上来说，对我们一般病人，我们调到3，也就是200毫秒左右啊，这个是比较合适的。相对来说呢，越快，它虽然疗效性能越好，但是呢，它的舒适性会比较下降。如果是这个效果越慢的情况下呢，它的疗效可能会变差一些，但是呢，它的舒适性会增加，这个要看各病人的具体情况。那么我们默认情况就是3居中值就可以了，一般是不用调整的。那么第二个就是呼气触发，呼气触发就是相当于是当用户在进行一个吸气完成之后，它有个吸气时间，吸气时间之后它有个触发，也就是当这个吸气压力在高的情况下，往呼气压力降的过程。也就是说，我们吸多长时间，在一个什么样的一个节点去进行一个压力的一个下降。那么这个情况也是越小，它下降的越快。往往我们在看那个呼吸的那个曲线波形的时候，当如果是一个这样比较快的一个上升，然后一个尖波一样，它并没有形成一个平台的时候呢，在这种情况下，我们会把吸气斜率进行一个加大，那么这个时候它的吸气时间我们明显的看到增长。那么如果我们看到另外一种波形，就是当吸气上升之后，然后在平台有一个平台期，然后同时呢，它在呼气的时候，这个时候那个压力波形会顶一下，往上有个小尖，这个时候往往就意味着它呼吸让用户有一个自主用力的情况下，也就意味着我们的那个吸气时间太长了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要把这个吸气的这个呼气的这个触发降低一点，也就是假如说你调到4了，或者调到3，或者调到2，往下降，保证一个平台的维持上升，然后在平台的一个维持的阶段，然后再下降，这样是比较好的一个状态。
然后呢就是吸气灵敏度，吸气灵敏度呢也是1到5档。那么吸气灵敏度这一块，最主要的是我们每一个人的呼吸的这个呼吸的努力程度啊，就是呼吸用力的这个不一样。因为有一些病人非常虚弱，他的呼吸努力非常非常轻，那么他的触发就灵敏一点。有一些人呢，他那个虽然说也有呼出来这个状况，但是呢，他由于身体比较强健，他是比方说是初步犯病，那么他的呼吸的这个肌肉啊，还有就是整体的那个状态非常好。那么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把它的灵敏度稍微调弱一点，比方说调到4，调到5，这样的话它就不太容易误触发。我们的默认参数还是3，也就是说，在正常情况下，我们如果是没有发现误触发的情况，我们就经常调到3，就不用调整。我们3也是比较多的，只有区别特别虚弱的病人和特别相当于是状态好的病人，我们来进行一个叫呼吸灵敏度的一个调节。其他的情况下，我们是不用调节的。那么各位呢，在每一个使用情况下呢，我们自己可以去在装机之前呢，我们自己也可以对机器进行一个测试啊，我们自己佩戴，然后看着波形，根据波形的那个呼吸曲线，我们来知道每个曲线的含义之后呢，我们在装机的成功率这样会大大的提高。